之前都觉得我们家就是大概可以一个礼拜最多洗两次，撑死了洗两次，三天一次。你们家那么多人哎，后来发现我真的低估了，真的两天要洗一次，两天要洗一次，因为小朋友的衣服真是每天都要换，而且会分开来，就是小朋友的衣服跟小朋友的衣服，那还有内裤跟袜子，你就变成一定是交错的，所以这一交错之下，就是变成说一定是隔天都要洗了，对，就不可能再等到一天之后有那个味道出来。我们家四个人，我都会抓小朋友，就是礼拜三他们穿便服的时候，我帮他们洗衣服。嗯，那你们一次洗洗衣机里面的那个空间是塞满的洗吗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因为我以前怎么赚啊？我跟你讲，我以前哦，就是少女的时候，我真的就觉得说洗衣机长到哪，衣服就是放到哪，然后我后来发现根本洗不干净啊，因为我就一件一件洗的时候，我可能在中间的时候倒那个洗衣粉跟洗衣精的，我中间跟它接触到那衣服一拿起来就是蓝色一大坨在那里，哦 ，Oh my god， 真的洗不干净。然后后来我才知道，就是要洗一半，所以我都是放在我们家，因为我们家是滚筒的，所以就是放一半，它会有一个那个曲线，然后一半。我们家是每天洗，因为我们家是三大两小。然后全家人一起洗，所以那时候，就除了袜子跟内裤会抓起来另外洗之外，就每天就是，因为它如果累积到一个量，它完全没有办法在里面展开。然后我有好几次就是，我们因为以前不知道，就是真的它多高我们就放到多高，然后就有点像过水的感觉，其实它根本没有展开来洗，你就算放那个球，不是有些人会丢洗衣球吗？对，进去就是因为希望它可以展开洗，它那个洗衣球都在边边，它完全没有办法进入到中间去帮忙，而且你会听到奇怪奇怪的声音，因为都在边边卡了，对，它根本没办法转。那现在我们可能会分成两家，就比如说和公公婆婆的一起洗，然后我们跟小孩的一起洗，然后内衣内裤啊，跟我们贴身衣物跟洗袜子会再另外再洗。我就觉得他们好常洗哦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为什么我要这样讲？因为我曾经一起洗过，就衣服就染到颜色。你这是新衣服对不对？对，新的。你放洗衣机洗，大概就不行了。不是，然后因为我会分颜色，那你知道黑深色跟白色，一分下去那就变很少见。那你少见，你丢到洗衣机洗，你又觉得很浪费。对，这么大一个空间，然后。对，又洗那么少，所以我就觉得不甘愿，我就累积，我再累积最高时间可以一个月，最久累积一个月。他们家老师都要吐了，不是，他们家有七个篮子啊，红橙黄绿蓝靛紫。沈老师呢，这题的答案应该也是不行吧？其实一定是不行啊。对啊，对啊。其实在最基本的就是大概，其实我建议大概最多两天洗一次，最多对两天，因为衣服放越久，刚刚我们讲的就是细菌嘛，还有就是污渍沾染在上面的时候，其实时间越久拖越长，它事实上去污的能力会越弱，你不管再加多少东西进去都没有用的。对，对，所以有些特殊的污渍，我们甚至还要做前置的处理，才会洗得干净。所以应该是说，是不是如果颜色来分的话，白色淡色系的应该要常洗一点。如果深色的话，是不是可以放稍微久一点点？是可以这样来做。难怪你都穿深色哦。人家说牛仔裤不能天天洗，要一年洗。真的，你知道为什么是一年洗？好脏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真的养裤子，养牛仔，真的啦。真的，我们只知道养小孩。没有，牛仔裤养牛仔裤，牛仔裤真的不能洗。你去看那个卖二手牛仔裤店。那很多那个值钱牛仔裤，你去买，你买那种很好牛仔裤，他就说：“我跟你讲，牛仔裤不要太常洗哦。”真的是这样，因为牛仔裤，我牛仔裤也是大概快一个月，我掉在那个衣架上面，亚兰走过去就闻到隐隐的味道。他说：“你这样还不洗？”我说：“哎，牛仔裤人没有人在这样一直洗的。”你那件399不用养啊，真的吗？看到我整个都是999的，还要养？可是399养养，39,900要养，你390养什么？养养他会多一个零嘛？不行吧，沈老师，赶快告诉他不要再养了。牛仔裤多久洗一次？其实我的标准是大概冬天的话一个礼拜洗一次啦，夏天大概三天洗。牛仔裤哦，牛仔裤，没错，真的很臭。那你牛仔裤就不会值钱了啊？没有，我要解释这个东西。像陈老师在摇头，好好说。对，很多人都会说，哎，卖衣服的那卖牛仔裤的告诉我洋版，其实这很真的是一个很恐怖的思想啊，对我而言。是哦，因为那里面都是细菌的，你每天跟菌在一起。你自己穿大概一个礼拜，你真的都不换，你就会去发现你的牛仔裤已经稍微硬硬的，会粘你的皮肤了。那你刚才想说一年，
我看都脱不起来了。昌明哥，我跟你说，我朋友是脱他。脱下来，然后就牛奶裤的一根粒就在那边，啊、那就养出来的、啊，养出来了。然后起床出门的时候再就这样跨下去，不知道的人以为说这是叫气功的，我们懂。我跟你说，贝有很多裤子都是差不多的颜色，就牛仔裤都一样的颜色。有一天我帮他洗了一件，因为我真的看不下去，然后我就帮他洗，他说：“嘿，为什么有件刷白的牛仔裤啊？”他是忘记那个裤子原本的颜色，是因为都已经脏到就大家都一样的颜色，尤其是膝盖这边刷白的，后来脏的话，真的洗干净就变刷白。他就说：“我怎么有刷白裤子？”这件事情比上一题更恐怖。我举一个例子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脏的衣服，事实上你可以做一个实验，就是那种体育服啦。体育服是最多汗的地方，你给它放个一个下午，哇，那个臭到就类似我们上厕所，我们汗液是我们的组织液，我们的尿液也是我们的组织液，尿刚排出来的时候不会臭，马上冲走不会臭。可是你如果上厕所不冲水，它形成一个尿垢，你去闻看看，那是因为那些尿经过我们的那个细菌发酵之后，产生那个阿摩尼亚，哇，臭死了。那让你的衣服啊，其实衣服你会觉得说你好像没有运动哈，可是我们的汗腺事实上有一个叫无感流，是一直有在冒汗，只像水蒸气一样，只是你感受不到。那它里面它事实上它就是沾满了细菌、霉菌跟汗液的一个东西，让你给它放在那边，它就培养。培养之后就产生，那你要想象我们的纤维，你可以把衣服的纤维，你用显微镜去看，它就像面条一样，那面条会吸水哦，那它吸的如果是一个像尿垢一样的东西，它是整个纤维都吸满那个东西，然后干掉之后你要洗都洗不干，那叫做什么菌斑啊、菌落。所以你会发现为什么会黄掉，因为你的纤维都已经沾满了这些细菌发酵产生的这些脏的东西，你再怎么洗可能洗掉表面，可能里面都洗不掉，所以这个件衣服几乎就快要报销掉，而且那个味道会随着你再用更多的化学香精去洗它，那个臭的要死。那所以那个是一个很危险。那如果你刚好小朋友的皮肤或老年人的皮肤有伤口，或者说女孩子的那个贴身内裤，很容易就侵入你身体了。真的，对对，是非常危险。这件事是很危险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尽量早洗掉，尽量把它洗掉。贴身衣服就是势必一定要每天洗，就接触到我们皮肤的东西，因为最主要是我们会排汗嘛，还有就是我们的皮脂，它都是其实都是养分，所以这些都是细菌的滋生源。那如果说外穿的话，就是看你去什么场合啦，因为其实只有你说外穿的衣服真的要外套每天洗。真的很少人这样做了，对，哎，对，是这样，就是看你真正你的衣服是什么类别，就什么处理这样，对。睡衣是很多人他不会常洗的，有时候睡衣穿可能穿了两个礼拜。对，而且是洗完澡之后穿嘛。那我们大家一般都认说它是很干净啊，我洗完澡啊，要每天洗嘛。那个是应该 OK 吧？事实上不 OK 的，因为其实在睡觉，我们汗腺还是会排汗，没有不排汗这件事情。三天可以吗？那这你要多久洗一次呢？是大概我建议两天洗一次是最睡衣两天洗一次，大的门槛呢，因为你放越久，它菌越多。没有，你就是要穿久一点，然后睡衣有自己那个味道才好睡，才有安全感呐。天哪，就像小朋友会有一个被子啊。死都不洗，他就是要闻那个味道、啊。因为我们是怎么辨别呢？睡衣可能拿起来闻一下，没有汗臭味 ，OK， 没味道，我们就继续再穿。闻到就是，所以你是两个礼拜洗，没有，他是至少一个多礼拜啊。其实有可能哦，其实那个味道都是菌呐、啊，我没骗你，真的没有味道。对对，而且小孩子要就是有可能那是口水啊，干嘛的？其实那个真的很恐怖。外套多久洗一次？外套通常的话最慢也至少要一个礼拜吧。什么？因为外套一个礼拜就洗。那个外套我们大概就是穿一季呀、啊，就是一个冬天啊，差不多。而且因为每一天会穿不同的外套、啊。然后穿一穿，冬天过了就一起拿去晒，因为是不同，每天都穿不同，所以大概一个礼拜才洗一次。如果说你每天都穿同，大概两三天就要洗一次了。那像比如说有一些大外套送去干洗，干洗这件事情是干净的吗？要讲良心话吗？讲良心话，有被偷越大吧？其实干洗是不 OK 的，可是有些衣服的材质是没办法，它就是必须要干洗，因为像羊毛啊，像蚕丝啊，它只要水洗过，它纤维被揉搓不当的，就是积吸力的关系，所以它就有可能变收缩啊、染色啊、褪色啊。所以不得不干洗，对，所以干洗事实上是逼不得已才干洗啦，凭良心。不是，干洗你说的不 OK 是指说它的化学挥发物适合让挥发干净，还是石油提炼出来的一种叫碳氢化物？事实上它就是油脂啊。对啊，那事实上它是对身体不好的。但那很多专家挥发完了也是
我觉得葵花丸是还 OK 啦。那我们喷杀菌的呢？没有用，事实上要挂在通风处啦。